辣椒老师话对不对？陆家老师话对不对？对不对马上对不对啥？西山条件对不对啥？对不对马上对不对小朋友老师对不对小？那我呢提醒这些位主流你们听了，对吧？还有送给，下班还有送给，那对吧？等下班妹妹，这个就肯定用我学妹了，哈哈。人民下地有主黑，中华山新鲜不黑，中举金扎切莫黑，金沙对记者新手，中扎对主张的黑，山出北外的的黑，路出大都领的黑，地地北外的的黑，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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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尊敬的各位来宾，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还有广大的网友们，大家过年好！恭喜这位舞池天嘅堂观众男吧，年轻一段的手边讲起什么天嘅，
唐能新研究第五局按照前错信息呢性别查找连给罗莎扎西嘞。龙腾盛世国昌盛，春满人间民泰安。这里是拉萨市2024年春节藏历木龙新年联欢会的演出现场。新祝乐意给把伞，这些罗萨给看的。这个呢，这个年度这批路，几三对健堂和新祝的罗萨给年轻养猪做给错了的。下面就让我们跟随卡尔鲁的欢快节奏，走进欢乐祥和的藏历新年，感受古城拉萨特色浓郁的年味儿。让我们一起走进吉祥新年。
白云漂浮的蓝天，洒满阳光的山河。我爱你万物浸染的绿色，龙王潭里百鸟舞动的祥和。拉萨拉萨尼玛拉萨，人间万种风情。开那百川的胸怀，万家幸福的歌声。我爱你流光溢彩的夜色，发光接力四海，同欢的浪花。拉萨拉萨尼玛拉萨，人间千万福。
老师，您平常出去玩都会安排哪些项目呢？其实跟大家一样哈，逛景点儿、品美食、吃好吃的、看好看的、玩好玩的，总之就是主打一个快乐。哎呀，您说到快乐呀，这次到拉萨来特别的不容易，得给您安排一个我们这儿的项目。什么呢？穿藏装。嘿，不瞒你说，小荣，我这一回来拉萨之前呢，做了好多功课，刷到了很多朋友来拉萨之后必做的一件事儿就是穿藏装。哎呀，这个民俗文化特色在身上尽显无疑，主打一个魅力。哎呀，这藏装真的特别的有魅力。您瞧瞧您这身材，这颜值，穿上我们的藏装啊，一定是玉树临风，帅气逼人。被你一说，我还真有点儿不好意思，加一点点小小的期待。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感受一下藏装的魅力。从藏穷处前来，是昔日老中扎为念了西藤呀。子啊，您结了，这个是不是这个是您结了。为了最近近看，却把看见不出，拿了眼目送在，你瞧得心中在在盯着看给娘送来。靠你的靠住呀，求你嘛来耶，无处麻木他给呀，就带我来，路经我们朝夕呀，就别嘛来耶，撒人家有的呀，穷把上来。穷处前来，破木马将这位有了西藤呀，无尽难把住目的，那木样子眼中，是给了苦气吧。Sikhe pamaraga盯着看给娘送来。帮人家做出马呀，就中。扛住来，通常也叫西马呀，就偏多来耶，下家不拉家家就得起来，帮人家做出马呀，就中嘎来耶，亏欠呀莫少呀，就扛住。
点森林运动马拉松。阿吉拉帕拉尼的，阿吉拉帕拉尼的，日记西来拉拉玛。总说你妈比你比拉你，种族路已经送进拉索，并且阿吉拉拉拉，并且阿吉拉拉，啦哩啦啦，啦哩啦啦，全大民族马拉松。混哪错，新月啷个你吧，哈来哈萨嘛呢？说你巴上不急，那就有事的吧。主张绿也有啦，豆子娘主张绿也有啦，别给没多些拉下，泡沫把上不起，泡沫把上不起，迅速对路迅速。新的浪花牛把哈雷哈萨玛纳，生你巴萨不知能住牛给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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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步几当一步你，越来一步那些越来越，你那三步几当三步你，你那三步俺就越来越，你那三步俺就越来越，哦俺就越来越，你那三步俺就越来越，你那三步俺就越来越，哦俺就。越来越老。这些冲浪心汤，心汤啦你心汤。对的，不拉个那走，你这娘上了啊！是下。我的小木鸭是叽滴滴，叽滴滴，马赛克大楼叽滴滴，叽滴
拉巴这个土着基地地基地地，干嘛出的有人基地地基地地基地地。穿行神骑驾马狗，触摸松赞干部的乡愁。米拉山口请来的风，是否飘动了远方的家州？走在长长的街头，多想能拉住远去的手。布达拉宫的窗帘后，遮不住文成公主的回眸。啊呀啦呀啦耶，此经拉作水呀，请为我洗去万里的心忧。啊呀啦呀啦耶，梦里的大塘呀，化作了几曲东来的溪流。啦呀呀呀。念望八国的人流，一步跨越了千年的秋。玛吉阿米的天茶里，融化了仓央嘉措的情愁。啊呀啦呀啦耶，拉萨的夜雨呀，多点点滴在爱人的心头。啊呀啦呀啦耶，拉萨的夜雨呀，多点点滴在爱人的心头。呀啦耶，啊啦耶，做梦
携手5000年，共同开拓，共同缔造锦绣中华。家园同一个，兄弟你我他，共同当家，共同做主，建设国家。携手5000年，共同开拓，共同缔造锦绣中华。理想同一个，团结力量大，共同奋斗，共同发展，振兴中华。多彩大中华，我们美丽的家，我们共同的家，我们永远的家。多彩大中华，我们美丽的家。청집에 두네 암에 야야 인시 우투럽 중 love you 우투럽 차겹유 내가 지중 매봐 장마구지 제유 진드 종드 마치 나를 로탕 뒤 맛이 제나 된주 야야이 다이네 나랑게 아무 야구이미 심었어 종종 집에 두네 잠금 나와 야초 겁리 마치 손바 우투겸 내 체유 슴라가나 유가 순한 강강 체유 가기 슈쿨 삼켜 갈래 강강 로유 맛이 채나 텐소 까까이 타이네 마키랑 기 범을 야부이미 세모송 마중 야부치 너마여도 이제 까매 겹기 미치 보고도 세단도의 남양 아예 쌤도 아메 둘라 아망은이 두렵지 바 말을 내가 땜보츠 내가 좀 뒤가로고 뒤마소 도체 많아 밤에 보고 쌤제 매바 갈라시 굴로 많아 롱비 가리 들라 랑미 심어서 얌체 많아 가로디나 아마 인지 러아
送你送，甚至记住你的，你们寄送你送，这个记住你的，年把给小世界，他家记不起蜡烛的，问前阿妹年把幸福，他家从未周围就送。阿蒙啊，乐起一年美呢，婆蒙啊，推崇一年美呢，让俺个许继续爱。
嗯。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今晚我们的舞台可以说是精彩纷呈、星光熠熠。而接下来要登场的这位呢，我相信大家一定非常熟悉，并且十分喜欢。哎，小荣，说到这儿，你能猜出来谁要来了吗？我大概已经猜到了。他有一双清澈的眼睛，而且有阳光般的笑容，对吗？嘿，说到这儿，我相信大伙儿跟你一样，应该猜出来谁会来了。这样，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和最大的欢呼声，欢迎丁真。丁真，新年好！新年好，老萨扎西德嘞！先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打一个招呼。大家好，我是丁真珍珠，祝大家新年快乐，新的一年开心快乐。新年快乐，丁真公康桑。丁真，我记得你曾经说过啊，自己最想到的地方就是拉萨，现在来了，是吧？而且还不只是第一次来。你看，今天是新年藏历年，有什么特别的感触吗？感受是我特别开心，然后就来到拉萨，给大家一起过年，更加开心。我们也特别的开心，跟丁真一起过春节、过藏历年，大家说是吗？掌声在哪里？谢谢，谢谢。再次见到丁真，大家是不是觉得，尤其是在拉萨，她的眼神愈发清澈，她的笑容越来越纯美，是不是？用你们的掌声告诉她好吗？大家特别的喜欢您，丁真。当然，丁真，你知道吗？大家热情的掌声背后还带着期待，期待今天你会在我们藏历木龙年的春晚上带来一个什么样的节目呢？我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关于西藏的歌曲，然后希望大家喜欢啊。丁真来演唱关于西藏、关于拉萨的歌曲，那我们继续带着期待的掌声来聆听丁真的歌声，掌声欢迎，有请丁真。阿吉拉州。拉萨玛恰拉萨恰，月拉尼阿吉拉州。拉萨江最顶拉恰月阿吉拉州。拉萨玛恰拉萨恰，拉萨江最顶拉恰月阿吉拉州。阿吉多瑞查摩多瑞能克查摩瑞亚吉拉州，阿吉拉州，强多玛恰强多强，月拉尼阿吉拉州，强多吉尼巴拉恰月阿吉拉州。强多强，强多吉尼巴拉恰月阿吉拉州，阿吉多瑞查摩多瑞能克查摩瑞亚吉拉州。吉拉州，列托玛恰列
拉住。列土马家，列土家，列土兄土地拉家与啊，吉拉住。啊，吉多里扎木多里能个扎木里呀，吉拉住。啊，吉多里扎木多里能个扎木里呀，吉拉住。这是嘞，那不能叫这是嘞。那嘛，哦，阿弟，有，我上次的我是叫我当下一张。有，压住，我这边囊爸爸。啊，到这里落沙场面上啊，让你的上岸过决定啊，抓药嘛，对吧？当然要嘛的，这里吃不药会这走的。有。落沙吃不松去。上巴上去，莫让个拉圾去，这把药我写了都。有，他放大点的干，我气了不？能打药嘛的？特别，他让你个从俺的啊去，从我的肯定是用着用的上岸的。能打药嘛的，现在嘛的，对的。这俺让最结果给配给大个是不是吧？后来如果专站配呢，路就大个是懂啊？一干了嘛，底下那是重建的全域旅游是的，同全部那个懂啊？哦，能打药嘛的，现在嘛的是啊子，我那个现在没，那广州当过来的。跟这是配着用的，爸爸，俺那么广州糖果哎，广州糖果的米酸那么简直比个，介绍，我让你推荐呢，米了怕什么要我去玩了吧？是，你都这样的穷用嘛的？有，哎，俺让子陪着当街边呢，广州糖果店呀，看着不起用的给全部是打。印度呀，打这里上，有的，这样才行，走，不然打，有。听说呀，今天是咱们藏族同胞的藏历年，我去了好几家藏餐馆，都关门了，正巧这家开了，吉祥藏餐，有意思。老板，哎，有人吗？哎，有。哎，老板，这是嘞，扎西德里啊，这是嘞，那么这个时候，那让你广州糖果别送啊，广州别送，丢里路丢里下，我见到叔叔了，扎西德了，叔叔，我在桃林江南陪伴中部这边没到，去让陪伴亚洲修车，我也给轻松简单，爸爸，下叫郑丹云的陪伴中部人呢，看中部要大，我说爸爸啊。叔叔的白话呢，我也这个，我呢，说的青岛看不懂啊。这上面小子啥中多位？都这是。欢迎叔叔，请坐，叔叔，真够热情的，套路。什么人？哎，请坐，好，请坐，叔叔，你吃什么嘛？你们那个。藏面，有甜茶，有爸爸，两个什么有，藏面有甜茶有。叔叔，你的头发挺有意思的啊，这个，哎，亮光光的。你的名字是什么嘛？我的名字呀，我姓旺啊，旺财，哎，对，旺财，对，旺，哎，不是那个啊，哎，不是那个啊，拿了嘛。都晓得，用过也。广州的名也不稀多哎。我看识到。的旺财旺啥子咩？我的旺财是意思。不是，旺是你吃了不呢？去什么菜嘛？你都问了啦。的旺财是呢，往这这里路就往那下面呢。点点上过起来的，俺是普里往那下面，看见网站给我是对我呢，这过来的。叔叔，你的藏面来了。好嘞，谢谢。你给我这的叔叔这头。谢谢。我来。是这样。我这边囊爸爸。谢谢。他特地落啥子吧？叔叔广州当过节。我让你个节大嘴，起码讲了。年两个请客。叔叔吃啊。好吃吗？好吃啊！好吃多吃点啊！我们藏族呢，早上基本上是甜茶上面好吃的很。吃啊！来。呀，爸爸，用过有大呀！
简单点语，简单的传达。有，我的，哎，叔叔，来，这个，这我知道啊，哈达，对吧？吉祥，扎西德，扎西德嘞，扎西德嘞啊，是，扎西德嘞，凭什么找俺们的？我干不上啊，是这样的，是，然后这个，吃这个我没点，没点，哎呀，这个不用点，这个一定要吃，这是吉祥项目，必须要吃吗？必须要吃。来，怎么吃啊？是这样吃，这样，1个、2个、3个，然后那个也是1个、2个、3个，然后这样，好吃。1个、2个、3个，1个、2个、3个啊，然后这个，对，这什么呀？这是糌粑，亲哥做的嘛？就是，怎么做的？哎呀，怎么做的？是这样做的，是这样做的啊。青稞有嘛？青稞，它有种子嘛？种子是这样撒的啊，这样撒的，这样撒的啊，这样撒了吧？然后青稞就这样长出来了吧？长出来了啊，长得高高的吧？啊，然后这么叫了吧？这么割麦，这样割麦吧？这个我知道，这样割麦嘛，对啊。然后就是有个档了嘛，有个就是大麦场，大麦，对，他铺在那边，然后我们几个人是这样，掉油边嘛耶了，加呀me，下这样打麦了嘛？不会拉肚子吗？不会的，青稞嘛要炒熟，这个它不上，这个炉子上面嘛，这样放了一个。呱嗒，这样炒熟啊！完了以后送到水磨坊，水磨坊在山上嘛，对吧？山上水这样哗出来了吧？然后2个石头嘛，一个石头在上面，一个石头在下面，它在中间，它出生了嘛？推磨，就是推磨嘛，炒面，对，炒青稞面，对，是糖尿病的。我没糖尿病。那个好吃吧？好吃。我得走了，给我算一下啊。那个叔叔，你不能走。为什么？吉祥的项目还没完。吉祥项目来喽！来了吧？啊，别爸爸，吉祥项目，吃这个。这个我没点呀。哎呀，这个不用点，这个要是吉祥项目嘛。这什么？这是卓玛人参果。就是嘛，人参果是吧？虫草的妹妹嘛。我去，虫草，对，不是很贵吗？贵的不贵了，你不用管嘛。就是你不用管嘛。你看看，我说了，你说全国各个地方都有他的小招，这里也不例外。来，就是吧，这样你看，虫草的妹妹，虫草在山上，这样长了吧？对，虫草的妹妹在草坪上，这样长了吧？就是嘛。然后老鼠喜欢吃嘛，这样特别好，就是特别有营养价值。就是嘛。来吃，这么吃嘛？这么吃。爸爸，忙着啥就啊？呀，吃吧，挺好吃的。好吃哦，这叫我们叫托马摘西，托马摘西。好了，谢谢，我得走了，哎呀，叔叔，不能走了，我不能走，你不能走，为什么？吉祥的项目还没完，呀！吉祥项目来喽！来了吧，又来了吧？你看，吃这个嘛？你们这不是逼我消费吗？这不对的。我没点呀，这是一个吉祥项目，嘛，这很吉祥嘛，这个好吃，这是什么呀？这是卡塞嘛，卡塞，阿妈卡塞叫个，靠塞，到阿爸不让给，靠塞，对，好吃吧？油炸的是吧？就是嘛，油炸的靠塞嘛。谢谢，那赶紧给我算一下，我得走了，真的走了。叔叔，你还是不能走。为什么？吉祥的项目还没完。这么难，我就差了。吉祥项目来了，我得走了。来了，吉祥项目来喽。对呀，爸爸，我行，你们都看的是。
吉祥的项目。这是什么？这是青稞酒。酒，我不能喝酒。哎呀，这个不喝的话，全面的吉祥项目就没有嘛。就是嘛。哎，喝吧，那怎么喝嘛？这样，这个，一个、两个、三个，这个啊，这个啊，对，这个啊，对，一个，不是这样，两个，我也是三个，是吗？来，还有3口1杯，松枝冲大家，3口1杯，3口1杯，哎，喝吧，一口，2口，3口，哎呦，我喝不下了，一定要喝，喝一口，吉祥吧。哎呀，八百呀！到这儿了，我们两个给你唱酒歌。我们不唱歌的话，好多人说我们是驴喝水嘛。就是嘛，捧不出动嘛。就是捧不出动嘛。是吧？小爸爸，你慢慢听啊，我们俩给你唱歌。我们好好给你唱歌啊。要听是，唱新的，预备起，唱的唐归了么西，那我提拔来，你别了看那了西巴，那我提拔来，日日冰的了家边，那我提拔来，切看给了西索，那我提拔来，日日冰的家边，切看给了西索耶。唱的唐归么西，你别看那西巴，菲律宾在家里，香港看个西索，他们洋人配备，中国这边没到，天然配备要求，苏州人该讲说，哎耶，太棒了！可不就是就冲这首歌，这酒我干了。好，你喝吧。你的，啊，慢慢喝。全部喝掉是吧？全部喝掉。谢谢啊。哎呀，这多给我们这个人。真谢你了。都在的也不得是。哎呀。好。喝完了。陶姐。谢谢。哎呀，叔叔，现在全面的吉祥项目结束了。全部结束了吗？结束了。好，把这些项目全部给我算一下啊！多少钱？多少钱？这个200，不可能！说的你就知道。要嘛。这个2000，我知道的。那是能看见我。看，哎妈，看清楚了吧？都是谁你个西瓜呢？咱都全部写上。热，是这。叔叔，爹，20，不，20，这么多项目才20啊！就是叔叔，你看嘛，你面条嘛7块钱嘛，这个12块钱嘛，光一个1块钱嘛，酸萝卜嘛免费嘛。呀，酸萝卜免费了，别个修个的。真是，实在对不起，我误会你们了，我想多了。人家说，到拉萨旅游，不仅能看到美丽的阳光，而且呢，还能洗尽心灵的尘埃。可是他是的，值得，真值得呀！我告诉你们，我今天非常开心。非常开心，开心就好。谢谢你们啊！没谢。来，这个我跟你说，你们象征性收200好吗？不行，要不我过意不去了。我到底劝了吗？不行，你们收下吧。不行，收下吧。到了1分钱我们不要。那对不起，20。好，20。我找一下啊，有没有20啊？哎呀，不好意思。这有20。就是嘛，20嘛，就是嘛，谢谢。各种糖果。真是的，真各种的观众，把你乱凑。对，谢谢啊，谢谢。哎，对了，
我能和你们拍张照吗？可以啊，我们两个留个纪念。可以啊。哎呀，把这个节目能表示的。有。龙的传人势如出水蛟龙，华夏儿女共绣锦绣中华。龙是中华传统文化的重要符号和象征，是中华民族的精神图腾。中年中华水军人类的穿搭开前实现不马些中华民族的领导标识。龙年也被视为一个吉祥的年份，象征着繁荣和好运，寓意着成功和富有。祝你点击过目前，拼做他的这些学，3段一心做不学。再次祝愿所有的朋友龙年行大运，全家乐开怀。新的一年承载新的希望，新的奋斗成就新的辉煌。今年是新中国成立75周年，是实施“十四五”规划的关键之年，更是拉萨抢抓机遇、迎接挑战、实现高质量发展的关键一年。朋友们，新的一年，让我们更加紧密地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贯彻落实自治区第10次党代会部署，聚焦4件大事，聚力4个创建，当好7个排头兵。让我们坚持生态立市、文化兴市、产业强势、依法治市、稳定安市的工作目标，努力开创拉萨经济社会发展新局面，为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新拉萨不懈奋斗。Sangkar jawe minang tiru zomsum sarni mi chokbu jewe jasi dele tiring jeyu dongyang zi dong zawa zu song lemin zisim chitu Jisular yang jeyung Lemin zisim zhitu Jisular yang jeyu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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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ylayong Lar yang jewe kun kam상시 하사 디웨지 해요 제용 제용 제라요 나량 제we 뒤라 제군 감상시 Tiring jeyu dongyang zi dong zawa zu song
的朋友们，拉萨市2024年春节藏历木龙新年联欢会到这儿就要跟您说声再见了。这位潮不那么错，拉萨重建的给加入年度紫皮绿吉萨推荐堂陪新竹的拉萨给年轻酿酒着作，大家用手接送。一元复始，万象更新，神州大地龙腾虎跃。我们在这里祝全国各族人民喜乐安康、幸福绵长。俺去拉起每个，俺为动作俺谈给不谈，给用每日看给密码呢，得心给别，这新民的修就业。祝我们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东方巨龙再次腾飞。亲爱的朋友们，我们明年再